刚哥会不会谈恋爱？我就提过分的要求，看他什么反应。你怎么又买这种风格的衣服啊？能听好看吗？看腻了都。张天宇，你叫我什么？这还差不多，这么快就忘了。可是我们刚在一起，你看我就看腻了。我没说看你看腻了，我说看这衣服看腻了。你就没有那种，你就不能买一点那种 open 一点的衣服吗？对吧？你这太保守了，你这。那我脱下来就看。真的？真的。你现在是我男朋友了，为什么呀？不太好吧？有什么不太好的？不合适。你可以向我提要求的。嗯，不合适，不合适，不这。你快进去了。哎，这是不是太快了啊？哎呀，啊，哎呀，那好吧。嗯嗯。老婆，你好了没啊？出门。我没偷看啊，绣花的小棉袄。那你待会儿好的时候能不能喊我大王？你快过来。张宇，好好好。大王，年少爱妃，爱妃，大王，爱妃，我来了。哈哈哈！你不是说脱下来看吗？妹儿从哪里来？你要去哪个村啊？喜欢吗？不喜欢。不行，我让你 open 开心的渴了来瓶矿泉水。